的时候，你不用跟他对视，您跟这儿对视就行了。怎么的，心情还没改过来呢？还没改过来呢。其实我觉得呀，我从妻子的表情看，不是什么大事儿，就是吵吵架，说说气话，我认为没问题。这样吧，再给您一个机会。我们有一个幸福等待区。你有什么心里话，咱不当面，有不好意思说的都可以说。我们把爱的真言说给妻子听，好不好？来，朱大哥，加油。朱之文进入爱的真言环节，他将会说出怎样的心里话？妻子最终能否同意朱之文继续唱歌？大衣哥的唱歌之路能否继续？让爱做主，正在指引幸福。刘华，唱歌是我的梦想，你是我的最爱。当时我没出名之前，那么的罪咱都受了，你到新疆石棉花把手都湿得很多刀子，受得很特别疼，腰都直不起来。咱那么大的罪都受过了，现在我出名了，请你支持我继续唱歌吧，因为我是大衣哥，大家都需要听到我的歌。你放心，我不会辜负你的，别人这绝对插不进来的，我会照顾家，会照顾好你，你放心，支持我吧，玉花。哎呀，大姐都哭了，哎，不是嫂子，嫂子哭了。来来来来，嫂子到我这儿来。你怎么了？是因为从来没听他这么跟你说过话是吗？啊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那件事情是我特别受罪，那什么，现在他还得给俺干点活。幸亏是想念你的美丽。想起来了，所以觉得，嫂子你是感动的，是不是？其实高兴的听他说这番话，对不对？你看人家说的多质朴，特实在，你放心，别人绝对插不进来。好了，最后，刚才呢你也看见了啊，你老公有一个请求，就是让你放心的同事说，还是让我唱歌吧，还有那么多人等着我给他们歌唱，给他们带来希望呢，所以选择权交给你。你支持他唱歌的话呢，你就叫他回来，回到我们的现场。如果你觉得说不行，就是不许唱，那我们就让朱大哥直接离开演播室。你做一个决定，是让他回来，还是让他现在离开？让爱做主，给嫂子加加油，鼓掌。那个大衣哥他是一个质朴的歌者，你是一个放风筝的人，他那个风筝飞得再高，陷在你的手里，陷在咱这儿呢，不用担心。我们一定要支持他飞得高，同时不管再高，永远在你的掌控之中。所以嫂子给我一个决定，是让他回来还是离开？还是继续唱歌吧。哎呀，我们欢迎大哥回来。我如果把妻子抛弃了，把最亲的人抛弃了，把孩子抛弃了，最亲的人都抛弃了，那社会我还能做什么呢？那我把最亲。